珠海斗门的一条村庄里，每天天没亮就有人忙碌着。大赤坎明火叉烧烧排骨是当地的一种传统美食，其第三代传承人赵自强从清晨五点就开始了一天的工作。哦，我搞这个买搞了，我刚刚在兄弟讲，我都拿你吃饭来着，你工作个了。热炉、收获、洗肉、斩切，上百斤的猪肉每天都要摸黑准备，才能让食客吃到最新鲜的一口。我细细个就有厨房噶啦，我22岁正式翻嚟屋企帮手，有肥有瘦咁连住嚟切，咁就唔会太肥唔会太瘦，啱啱好。为了减轻父亲的重担，10年前赵志文就开始全身心投入家族事业。经过多年的学习和锻炼，如今赵志文已经尽得父亲赵自强的真传，每一个步骤都练出了真本事。两父子齐心协力，延续百年传承。腌制好的叉烧和排骨依次串在铁签上，然后放入偌大的祖传土制烤炉当中。盖起重重的锅盖，叉烧和排骨在炉中收紧变熟，期间再次翻转方向，让猪肉的每一面都能烤得均匀入味。我哋每天煮熟，你都5点钟就入嚟啦。到可能讲，你哋洗只鱼咧，我就切啲铁啦，铁就半个钟头啦。腌一个钟头咧，我就要开个炉，呢度烧咧两个钟头啊，10点半钟咧，我就可以到上市俾客人食啦。新鲜出炉的叉烧和烧排骨，汁水饱满，荔枝柴的果木飘香，不断从肉中扑鼻而来。10点半，第一炉色泽金黄的大赤坎明火叉烧烧排骨出炉面世。赵氏独特的加工工艺以及秘制的酱料配方，让众多来自珠海和周边地区的食客纷至沓来。我喺外面已經做咗有半年嘢，跟住覺得老豆比較辛苦，平時做叉燒咧一早就要起身買豬肉翻嚟，跟住再烤製，覺得好辛苦，就翻嚟諗住幫輕下佢，將我哋呢份手藝傳承落去。我哋規劃嘅非遺綜合體已經在建設過程中，我哋爭取明年就會落成，希望多啲人過嚟我哋斗門，我哋非遺綜合體。感受我哋斗门嘅非遗美食。2015年6月，大赤坎明火叉烧烧排骨被列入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。通过打造守信和建设非遗美食综合体，赵氏的美食将继续传承下去。